如果发动机上这个机油控制阀上面的滤网堵塞了，就会产生发动机异响。下面咱们就一起来看一下故障现象。来，打车，车辆启动，在怠速着车的情况下没有异响，加油门的时候出现了嘎啦嘎啦的异响声。这种声音呢，听起来很吓人，车主大哥呀不敢开了，在当地的修理厂啊要给他大修发动机。今天车主大哥找到了我，来看一下我的维修全过程。首先呢，咱们来分析一下这台车呢，怠速着车的时候发动机没有异响，加油门的时候出现了异响声。如果发动机在加油门的时候出现了异响声，明显呢就是机油的压力不够。那么咱们就把毛病直接锁定为这台车的机油控制阀出现了问题。这个机油控制阀主要的工作原理就是它可以调节 VVT 轮内的油压，来实现气门的提前打开或者滞后的关闭，来提高燃油的效率，降低油耗，来实现你节能减排的作用。一旦它堵塞了， VVT 轮得不到供油，就会产生加油门时候出现了嘎啦嘎啦的异响声。当我们拆掉机油控制阀的一瞬间，就发现了这上面的滤网啊已经严重的堵塞了。这个滤网一旦堵塞了，就会导致这台车的可变正时轮里边得不到机油的润滑，产生的发动机异响。咱们只需把机油控制阀上面的滤网给它清洗干净，再装车，就能把问题给车主解决。对于年头长的老车以及加过假机油的车辆或者烧机油的车，这个滤网啊堵塞了属于正常，咱们不需要换任何配件，只需进行清洗就可以把问题解决。下面进行装车，然后咱们打车一起来看效果。这台车的发动机异响就是 VVT 轮传出来的，导致 VVT 轮出现的异响呢，就是这个机油控制阀上面的滤网堵塞了。滤网一堵， VVT 轮不供油了，那么加油门的时候就出现了刚开始那样的嘎啦嘎啦的异响声。来，下面呢咱们就来打车看看效果。启动，发动机完美启动。现在呀，怠速着车的时候，咱们听这台车的发动机一点杂音都没有，同时在加油门的时候异响声啊也已经消失了，完美解决此故障。我这种维修的方法，老铁们你们看了满意吗？